在下刁棍，开元咏春派。有些事你应该去走，我不想你因为我而有遗憾。我唯一的遗憾就是。 要问，代表不了咏春。我要公开挑战。要问，分胜负真的那么重要吗？如果下面是刀啊，已经死了。 不是这样打的，地下很滑的。我要打十个。我很久没有听过你大牧人正的声音，你可不可以再打一次给我听？我是个练武之人，遇到不公义的事情，我一定要站出来。 My name is Colin Frainer. So how are you? And I'm here to show you yellow bitches the taste of real karma. Fight me with your hokey pokey kung fu. 来，小样，我整死你！来。 咏春，刁棍。